好，好。大家都晕船了。没有大家了。那分药分药。可以的，干。干。那个也要打大吗？哦哦。我说你喝醉是不是？小玉，但不要这样舔，脏脏。那个要打大吗？要打大吗？现在应该比较，这是小雨最喜欢的。下边应该比较靠近英国吧。快到冰岛，还有2天，还要再晃2天。你 OK 吗？外海真的，没有啊，我感冒了。爸爸要看最正常的就是多多跟小玉。没有。他们在游戏室都有自己地到要里面吗？要吗？对啊。小雨也倒了哈，而且等下回去房间睡觉了。妈咪说这种要用哪里？我们早餐花了大把银子，却只能吃这些东西。老板他还要这渣的贵钱贵块诶，要什么？呱呱。哦，去哪？哦，拜拜。我去看一下。看他们拿进去。早餐的区域。非常的晃。我真正无法度。好，太晃了，我先结束。